第1248集，圣体可敢一战？我远古在北域斩你。半个月后，一则消息传遍五域，一位古皇子向人族圣体发出了挑战，引起轩然大波，整片东荒都沸腾了，快速的传向各地。叶凡对此呢，只有一个字儿的回应：战。远古斩到了，已经迈入了仙三境界，这是要拿你来试刀啊。东方野回到南岭，犹如龙归大海，让蛮族各部惊喜。他通过族人了解到这一消息，斩到了。叶凡在南岭一座山崖上眺望，心中默默思量，古皇的血脉斩到，那是非常可怕的事儿，战力将无与伦比，同结无敌。让我去吧，先杀了他。猴子出言，浑身金毛晶莹，根根璀璨。月亮很圆，山林间雾气弥漫，各种野兽嘶吼，蛮族部落中篝火跳动，一片明亮，驱散了岭中的雾霭。各种肉香飘来，一罐又一罐的老酒被蛮族的孩童搬来。叶凡、猴子、短德、东方野等人与一些蛮族老人围坐在一起，开怀畅饮。东方野的归来让蛮族上下一片欢悦，他的体内流淌有蛮古战血，如果没有意外，将来会成为战神，肉身仅次于人族圣体。远古并不是古皇亲子，是相隔几代的传人。人们围坐篝火堆前，大口吃蛟龙肉，大碗饮老酒，自然不可避免地说起了远古。他虽非古皇之子，但血液并未稀薄，相差也过不了几代而已。而且他的资质超绝，单以修炼意图来说，千古罕见，冠绝他们那一族，不然呢也不会被封印下来。猴子开口，他是元皇的第八代孙，血脉之力并不比真正的古皇亲子弱，冠绝该族。不会吧，他难道比元皇的亲子还强不成？最终是取古皇子而代之。厉天惊疑不定地问。这倒不是，元皇作画的年间，一先一后有两尊可怕的圣灵出世，都是圣灵绝巅，每一尊都可与古皇一战。两尊圣灵出世，想夺走元皇遗存之兵，降临该族，差点将正处在最辉煌之巅、俯视太古的一大皇族灭掉。可以说，那一战阴风怒号，血雨飘太古，大地都成为了红色。有八大王族是他们的附属，接受皇族号令前去救援，全部死绝。元皇有三位亲子，每一个都精神气仙，个个都可半步正道，但却全部耗死在那一役中，且连他们子嗣都搭了进去。最终仅元皇幼子一脉留下了十几条血脉，最为鼎盛的皇族差点自大地上被抹除个干净，惨不忍睹。要知道，从古皇诞生到他逝去，再到皇子崛起，最起码会有数万年的鼎盛时期，而他们却只享有一半的天运便遭了大难。而也正是因为那一役，元皇一脉不可能有皇子遗存，最终从后人中选出了最为惊艳，几乎不弱于古皇亲子的远古。夜晚，山林中一片明亮，远处的雾霭飘来，化成一片氤氲彩光。这里很热闹，蛮族无比的热情。最终离开时，叶凡取出九滴真龙不死药，送给了蛮王，告知可为蛮族那位封于园中的战神续命。蛮王激动，这份礼太珍贵了，连那黑色的玄龟都从池塘边探过来一只硕大的头。狠人昔年的真龙神药真是难得呀。而后叶凡他们呢，踏上了归程，返回了北域，将与远古一战。
虽然并未确定时间，但却也要早做打算。猴子说道，我估计这是远古自己做的决定，这样的生死之战，原始湖的人肯定反对，他们承受不起，尤其是万一你也斩到了，他们会更担忧。斩到太艰难了。仙三斩到，斩断修士的前路再无道可寻，许多人拼尽一生都无寸进。在这个关卡，有的人一朝悟透，有的人呢枯坐千年空悲切，多少英杰呕血逝去，几多红颜白了手化作骨。天斩人道，毁掉根基，若不能明悟，即便有大毅力，勤苦修行亦无用，一赌就是一生。猴子说道，所谓仙三斩道，就是断修士的路。说出自己的体会，道出经历的种种，为叶凡做参考。大战临近，一位古皇血脉下的战书，当时年轻一代谁可轻视呢？古皇子级人物斩道，那将是同代无敌一样的存在。齐罗在旁讲解，斩道如何抗争，也许可以理解为斩自己一刀，斩去心中的念，斩尽斩净，斩出自己的道。齐罗在旁讲解，在接下来的一个月里，叶凡盘坐山崖上，日观朝霞，夜望繁星，吐纳炼气，参霞引路，明悟自己的道。每天清晨，小雀儿都摇摇晃晃地跑上来，叼着奶嘴，气喘吁吁地叫道，问了一句，神子斩道了吗？作为开山大弟子，统统自然也不会落下，每天都盘坐山崖上，跟着他一起吐纳，吞饮朝霞。而今菩提子在他与小雀儿手中轮流用，叶凡很早就不需要了。一个月的思索，一个月的悟道，一个月的静坐，叶凡虽心如止水，但却始终迈不出那一步。最终他的心乱了，难以斩道，破这一关的契机不显，他掌声而起。又一个清晨，小雀儿抱着奶瓶蹒跚上山，擦了一把汗水，一屁股坐在草地上，问神子斩道了吗？统统也凄寂地问，师父行了吗？叶凡摸了摸他们的头，还要等，而后向山下走去。星空的另一端有着太多让他牵挂的东西，他无时无刻不想回去，这几乎成为了一种魔咒。难道要斩尽关于地球的一切吗？这等于否定了自己，遗忘了过去，磨灭了真实的心。同时，这边的世界也有很多，或许不久的将来他就会离去了，同样有不舍与各种无奈让他难以凝神。斩情、斩道、斩己身，叶凡曾默默演算，仔细思量过，他有很多东西放不下，有各种纠缠，真要计算起来，他似乎要斩掉自己。那是什么道呢？他并不知，根本不会那样去做。银血双皇在惨叫，依然如故，黑皇将他们操练得快疯了，每日都如此，与狗叫声共鸣。厉天与叶一夕这些日子以来常会失踪几天，前往神城天玄十方前去请教，真有成为圣人弟子的可能。猴子除了偶尔去齐罗的酒窖倒些神酒会出现外，一直在外，难得回来几次。李黑水则正式拜入了北域第一大寇的门下，回来的时间也少了，以后很有可能会坐官几年不再出现。至于段德呢，据说发现了一座远古大墓，不断闹鬼，几次灰头土脸逃回来，他推测可能属于一位圣灵的古墓。他以一颗火热的心投入到了伟大的考古事业中去了，也不怎么露面了。姬子月每隔几天来一次，不过见到叶凡在悟道，并没有怎么打扰，拖着下巴在另一边的山峰上出神。倒是东方野则是常来，
很是热心的想去帮段德一起考古，结果无良道士打死也不同意，因为野人的圣兵被族内收了回去，真要挖出来宝贝，他怕野蛮人红着眼睛跟他抢。半个月后，北域传来消息，人族圣体创教名为天庭，传遍天下。叶凡发怔，是谁走漏了消息？因为他们目前根本没有将天庭公布于世，不然可能会被地狱与人世间扼杀在萌芽阶段。两个小家伙占卜过了，有人在推演你的一切，知晓你创教了。齐罗说道，他也感觉到了事态的严重。旁边呢，古飞与古林认真的点头，大眼睛无比纯净。他们的道天术还欠火候，而今呢还不可能大成，但是他们天资出众，依然可算出一些。可能是我们的一位叔伯。这位小兄妹推算良久后，认为是神算子这一脉的人所为。两个灵童的父亲，还有一两位师兄弟活在世上。本集已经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。更多精彩内容，请在喜马拉雅搜索《头陀渊讲故事》。新书抢先听，请搜索“大奉打更人”。谢谢。